上期我们讲到，公元前119年的漠北之战，卫青大败伊稚茶单于，霍去病封狼居胥。但在这场战役中，老将李广却因为迷路而延误战机，自杀身亡。李广的第三子李敢，因为跟随霍去病杀敌有功，被封为了关内侯。这场战争结束了，可他们之间的恩怨并没有结束。原因是李敢一直认为他父亲李广的死跟卫青脱不了干系，于是就怀恨卫青，找了个机会袭击卫青，将卫青给打伤了。卫青一直就是一个低调和宽厚的人，他同情李敢，选择了忍让，将此事给隐瞒了下来。可后来还是被他的外甥霍去病给知道了。漠北之战的第2年，也就是公元前118年，汉武帝召集大臣们在甘泉宫打猎，李敢也一起陪同。甘泉宫位于今天淳化县铁王乡梁武帝村。没想到在打猎的过程中，霍去病一箭就将李敢给射死了。汉武帝为了维护霍去病，就下诏解释说，李敢是在打猎的时候被鹿给撞死的。漠北之战的第3年，也就是公元前117年9月，霍去病去世，年仅23岁。关于他的死因，众说纷纭，不过都只是猜测，因为在史书中并没有详细的记载。关于他的年龄，在评论区也有争论，但其实霍去病的出生年份和死亡年份是没有争议的，只是10岁和虚岁的区别，大家可以自己算一下。总之，一代战神就这样英年早逝了。汉武帝得知后痛惜万分，当即发动延边5郡的匈奴移民为他护灵，同时召集工匠为其在茂陵附近营造一座类似于祁连山形状的坟冢，安葬这位大汉战神。霍去病的墓地位于今天陕西省兴平市南魏镇道长村的西北，距离茂陵约1公里，因墓为山形，俗称石灵子。霍去病去世的3年后，也就是公元前114年，汉武帝的老对手伊稚茶单于也在郁闷中去世，由其长子乌维继位，即乌维单于。漠北之战后，匈奴再也没有能力对大汉王朝构成威胁了，汉武帝便把目光瞄准了西域。漠北之战的同一年，汉武帝就派张骞第2次出使西域。这时河西走廊已经归属汉朝，张骞再也不用担心会有匈奴前来捣乱了。张骞此次出使的阵容是非常豪华的，他率领的副使及随从就有300多人，携带的牛羊有数万只，黄金、钱币、绸缎等货物更是价值数千万钱。我们前面讲过，漠南之战的时候，张骞跟随卫青出征，因为他熟悉匈奴的地形，使大军可以顺利地找到水源和草地，立了大功，被封为博望侯。霍去病第2次河西之战的时候，派张骞跟随李广出征，负责牵制左贤王，结果李广被包围，张骞因没有按时赶去救援，回来后被贬为了庶人。现在他又重新被启用，第2次出使西域，此行的任务是去找乌孙国，说服他们搬到回耶王的旧地，把现在的地盘让给汉朝，然后再如法炮制，搞定西域诸国。没有了匈奴的阻拦，张骞等人顺利地来到了乌孙国。乌孙国的国都是赤古城，位于今天吉尔吉斯斯坦伊塞克湖东南的伊什特克附近。他们也和匈奴人一样，逐水草而迁徙，全国人口约为63万，军队18万多。现任的乌孙王是列焦弥。张骞刚来的时候，他非常的跋扈，不仅对张骞傲慢无礼，还不按应有的礼仪迎接张骞等人。当张骞告诉他，如果不按照汉朝的礼仪拜见，就不会给他们任何的赏赐。乌孙王立即收起了傲慢，按照要求向张骞行礼。然后张骞便提出了此行的目的，让乌孙王举国东迁。只要他们同意，汉朝不仅赏赐给他们贵重的礼物，还可以与乌孙和亲，从此结为兄弟。然而此时恰好等上了乌孙国的内乱。此时的列焦弥已经是个60多岁的老人了，太子早亡。太子在临死前请求立自己的儿子军须弥为太子，列焦弥答应了。可这却引起了太子的弟弟大陆的不满，大陆握有兵权，打算起兵杀掉军须弥。列焦弥为了保护孙子军须弥，便给他万余骑兵到别的地方去自立，列焦弥自己则留下万余骑兵自保。就这样，乌孙国名义上归列焦弥统治，
其实已经是一分为三了。由于他们各方意见不一，导致张骞游说无果。在与乌孙国谈判的过程中，张骞还派出副使，分别前往大渊、康居、月支等国去商议。安排完之后，张骞便先回长安去复命了。跟随他一起前往的还有西域诸国的使者们。公元前115年，张骞回到了长安，汉武帝封他为大行令，位列九卿。1年后，张骞病逝。张骞走了，可他凿空的这条西域通道却越来越畅通了。汉武帝为了加强与西域的关系，继续派出众多的使者，带着大量的贵重物品去说服西域诸国投靠汉朝。可这些人并不是张骞，他们中的很多人在西域胡作非为，私吞汉朝给各国的礼物，导致西域诸国越来越不满意汉朝的使者。最后竟然出现了拒绝接待汉朝使者，不给他们提供食物，还攻击和扣留使者的地步。其中处于西域交通要道的2个小国最为嚣张，他们分别是姑师和楼兰。于是汉武帝决定发兵西域。公元前108年，汉武帝任命赵破奴为凶河将军，王辉为中郎将，李广利为监军，出征楼兰与姑师。这次的主将赵破奴，我们在霍去病第一次出征的时候就提到过他。他是跟随霍去病成长起来的一员战将。现在霍去病不在了，这个重任就只能交给他了。在沙漠里行军是极易迷路的，而且沿途的补给十分困难。骑兵还可以随身携带干粮和水袋，可战马却需要有充足的草场和水源。而沙漠中的绿洲，一方面极难寻找，就算找到了，面积也都不大，因此不能出动大规模的军队穿越这里。于是此次出征，赵破奴就只率领了700精兵前往。楼兰国位于塔里木盆地东部的罗布泊附近。罗布泊虽然现在是干涸的戈壁，但在当时是个很大的湖泊。楼兰国是塔里木盆地的东边出入口，处在汉朝通往西域诸国的必经之路上，所以在西域诸国中是个非常重要的小国。赵破奴率军来到楼兰国的时候，楼兰国完全没有意识到战争的来临。夜幕降临，赵破奴突然发起攻击，楼兰王无法抵挡，也来不及逃跑，只能献城投降。至此，这个后世无数次出现在诗歌里的地方，第一次被汉朝征服。楼兰投降后，接下来便是姑师了。姑师国位于吐鲁番盆地，国都是交河城，位于今天新疆吐鲁番的西北，也是处在汉朝通往西域的交通要道上。当赵破奴率军到达这里的时候，姑师国也并未设防，汉军便一举攻破了交河城。姑师王则闻风而降，愿意归附汉朝。从此，汉朝将姑师改称为居师，并分成了8个小国。至此，赵破奴圆满地完成了任务。回到长安后，汉武帝封他为卓野侯。此战过后，西域各国都深受震撼，特别是乌孙国。而且，此时跟随张骞去往长安的使者们也回到了乌孙，他们见识了汉朝的强盛以及长安的繁华，就劝说乌孙王与大汉结盟。匈奴的单于知道乌孙准备亲近汉朝后，就威胁乌孙要派兵攻打。这下乌孙彻底慌了，赶紧请求与汉朝联姻，寻求支援。于是同年，汉朝将刘细君公主下嫁给乌孙王，2国和亲。关于刘细君公主，我们简单的介绍一下。她的父亲是江都王刘建，是个荒淫无度的诸侯王。他不仅奸淫父亲留下来的10多个姬妾，还与已经出嫁的亲妹妹通奸。后来又密谋造反，事情败露后畏罪自杀。之后他的同党被诛杀，家人被弃市，而只有一个幼女因为年龄太小，幸免于难。这个幼女便是刘细君。她远嫁乌孙，被列交弥封为了右夫人。匈奴的单于听说后，也把自己的女儿嫁给了列交弥，被封为左夫人。列交弥已经60、70岁了，乌孙王的这个位子，他想留给自己的孙子君须弥。同样想留给自己孙子的还有汉朝的公主刘细君。但是汉朝是讲究礼义廉耻的，刘细君宁死不从，给汉武帝上书。可汉武帝回信说，从其国俗，欲与乌孙共灭胡。于是为了国家大义，刘细君只能答应。几年后，列交弥去世，由他的孙子君须弥继位。
他除了继承王位，也继承了他爷爷的幼夫人刘细君。又过了几年，刘细君病死，汉武帝又把楚王之女解忧公主嫁给了军须弥，继续维持两国的关系。这为牵制匈奴以及拉拢西域诸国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